方才我想去城里买些酒，谁知还没出山谷，却见一个白衣人躺在树下，看着高大英俊、威猛潇洒、玉树临风、仪表堂堂，却不知为何受了重伤啊！什么？哎呀，估摸着是死定了，又可惜了。谁都不准跟过来。我还以为你是有意避而不见。小锦不喜有外人闯入，朕自然不希望打扰到他。还没说你为何会在此处。刘府已被连根拔除，我又为何还要留在王城呢？若西南王没有别的事情，就请回吧。可否派人送封信去客栈？现在，那是你的火云师。你现在能骑马吗？自然，不过恐怕得皇上扶我一把。啊，脉象虚浮，你受了内伤。不碍事，老毛病了，调息片刻便会好的。慢些，下。晋江文学城与笑兰山原著，猫耳 FM 出品，北斗企鹅工作室制作，广播剧《帝王攻略》第二期。王爷。扶他进去。哥，你受伤了。不碍事。那朕我就等等，我有话要说，与边陲安稳有关。段念、姚二，你们先下去。是。哎，你别拽我呀。你认识这个人吗？认识。是谁啊？看着和哥哥熟得很，但我没见过啊。嗯，宫里头的人。哥哥出去就是为了见他？属下不知。是不是楚皇的侍卫？大概。难道他就是哥哥的心上人？心上人？师父说的，哥哥在宫里有一个心上人，怪不得。小王爷，你误会了，王爷他。边陲十六州都能给，偏偏一个侍卫就不行，还得我哥千里迢迢亲自追过来。原来楚皇这么小气。你要说什么？苗疆有个门派叫欢天寨，与反贼暗中有联系。江湖门派？嗯，掌门人叫李铁手，贪生怕死又贪得无厌，被刘公拉拢也算不得稀奇。朕会派人盯着他。如今这刘府已倒，朝中势必要大清洗一番，西北怕是也免不了一场恶战。西北和刘府有何关系？千帆给朕来信，刘公父子亲口供认与西北外族勾结，先前阿努国小王爷离奇暴毙王城，便是他一手策划，好以此为借口令异族兴兵讨伐我大楚。原来如此。那楚皇打算如何解决西北之患？这些年战事不断，打打停停，总不是长久之计。倘若是觉得棘手，本王倒是可以帮忙。西南王有话直说便可。李铁手曾派人送来过一封书信，想要拉拢我。果然是你狼子野心，人尽皆知啊。那天楚皇真动手想除掉这根刺，我可假意在西南折腾出动静，漠北部族定会以为是天赐良机，不可能不反。到时楚皇可名正言顺出兵，永绝后患。条件？那要看
你能给我什么？你想要什么？蒙奇和以南。蒙奇和以南是整片西南，也可不给，换些别的也是可以的。不如就以身相许。少在朕面前犯嘴。哥，这个人是不是傻笑什么呢？把他护送回琼花谷，免得出什么乱子。哦，好嘞。哎，刚才我还说封你一个情圣呢，怎么又怂了？师父，偷听别人说话可不好啊。要那么多封地作甚？能吃还是能喝呀？若是要别的，想来也不会给。你问都没有问过，又怎知别人不会给？我懂他。啊，师父可要跟我一同回西南？不了，为师还要留在琼花谷，从那神医身上给你捞点好处。哎呦呦呦呦！哎呀，哎大夫救命啊！哎，救命啊！别装了，死不了。哎呀，老了老了，说不定哪天就死了。死前让我教你一门绝世神功，怎么样啊？不必了，我对舞刀弄枪没兴趣。公子现在拒绝，将来怕是要后悔。菩提心经，哼，一听就不是什么好东西，我不学。这可是西南人人都想学的功夫，我从不外传，就教大夫你一个人。当真？那是自然，我从不骗人。好吧好吧，此心经可令研习之人内力大增，唯有一弊，谢经失阳。死老头，你别跑。皇上，九殿下可说愿意跟着一道回宫？小景在江湖浪荡惯了，不想去王城。不过朕只剩这一个弟弟，又有救命之恩，朕不会强迫他。小景，小什么景？叫我这位神医。千帆派的人已经到了谷口，朕要走了。哼，以后当皇帝小心着点儿，不是每回都能运气好，恰巧被人救。好，朕以后会常来看你的。哎，千万别，我们又不是很熟。朕走了，九殿下保重。来，走吧走吧，赶紧走。真的不去送送？不必，日月山庄沈家的人马不会出什么差错。走吧，回西南。这次真的要回去了？当真就这么回去了？不然呢？去。心上人跑了，难道不用抢回来的吗？说出去西南府颜面何存啊。哼，王爷小心。跟了一路了，出来吧。西南王，别来无恙。你的风流债？这你就想错了。西南王可曾想好要何时将瑶儿给我？什么？蓝教主，瑶儿她并未学过菩提心经，教主怕是找错了人。别油嘴滑舌，当日南梦邪曾亲口说过将心经传给了他。无论如何，瑶儿都不可能助教主练成神功，何必如此咄咄逼人呢？有没有用也要带回去才知道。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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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
来这么多毒蛇？一年不见，蓝教主下三滥的路子倒是丝毫未改。西南王客气，咱们彼此彼此。欢迎不可，您还有内伤未愈。哥，这妖女，看看到底谁更毒。这年兮兮的什么？快回去避毒吧，被紫蝉出舔过会烂脸的。你给我等着。哥，你没事吧？不要紧。师父搞什么？好端端的跑去跟妖女说我练过菩提心经，早知如此，当初就该拜个别的师父。兰吉看来是铁了心，要将你带回天岔教。这一路，还是小心为好。为何他非要带我走？因为要成亲。啊！听到要娶媳妇儿，高兴傻了？可我还是个孩子啊。孩子怎么了？过两年也能用。走吧，快些回去，我也好疗伤。等等，话说清楚，什么叫过两年也能用？这王爷，王爷，南师傅又从坟里钻出来了，这回身上干净得很。嗯，回来了。怎么，为师回来你不高兴啊？嗯，怎么也不事先送封信回来，我好躲一躲。你放肆！师傅有话要跟你说。啊，属下告退。有件事先说，在回西南途中，天煞门的蓝姬曾追来，要将姚儿带回去成亲。啊，姚儿今年才多大呀？那妖婆子是疯了吗？江湖中一直谣传说菩提心经能壮人阳元，若能与练功的男子交欢，两方内力皆能大涨。蓝姬既是妖女，自然会对此分外信服，跑来抓人也不奇怪。姚儿没吃亏吧？这倒没有，用紫蟾蜍逼退了蓝姬，还平白捡了条红眼蛇。果然不辱师门。师父为何要散布谣言，变着法子要将菩提心经吹捧上天呢？还不是因为你内伤在身，蛊毒未解，再过一段时日便是你体内蛊虫苏醒之时。如今天尘沙尚未找到，若实在没别的办法，真正的菩提心经就是你最后一根救命草。师父言重了，区区几条虫而已。虫是我养出来的，会有何后果我比你更清楚。你最好能随为师一道闭关，过了冬日今年便无大碍了。那姚二呢？如今菩提心经可是抢手货，光这个月已经来了十几波人，哭着喊着要与姚二成亲。若在这档口闭关，只怕等到出关之时，瑶儿说不定连儿子都已经有了。唉，为师有办法，有办法。瑶儿，师父，你回来了，要看我新养的虫吗？好了好了，师父这是何意啊？既然有人想找瑶儿的麻烦，不如将他送去日月山庄避一避。短念，小王爷，怎么昏过去了？派人将瑶儿暗中送往千叶城。王爷，照做就是。是。总之，闭关之事没得商量，在年关之前，你不可离家半步。师父，这次请恕徒儿不能照做。哎呀，又是为了你那心上人。为了西南，也为了江山稳固。
三天前，沈千帆已经接到密旨，一路前往西南欢天寨。所以呢？我与楚皇有约在先。这次去做什么呀？比武招亲。比武招亲？不行，又亲自上阵打打杀杀，对你而言可有半分好处啊？此战之后，楚皇许我整片西南，这趟欢天寨我非去不可。你就不怕蛊毒发作呀？有师父在，自然不怕。哎呦，我不去，死也不离开西南王府。唉，那本王就只有客死他乡了。还望师父好好照顾瑶儿。你，多谢师父成全。若朕没记错，约定见面的日子不是今天。闲来无事就不能来看看？更何况若非是为了你，比武招亲这种事只怕本王下辈子也不会有兴趣。演戏而已，欢天寨算是个幌子，有的西北外族起兵，我才好将之一网打尽，永绝后患。三日之后，千帆会输给你。不过，你若是真将他打成重伤，朕定不饶你。好，我有分寸。唉，你这狼子野心的骂名怕是洗不清了。师父，你还打算胡闹到何时？比武招亲在三日之后，我不想有任何差池。蛊虫将而复生，第一件事就是要吃饱肚子。既然活在你体内，又如何能没有影响？待到比武招亲之后，他想吃多久就吃多久。唉，为师先给你施针封脉，能保几日算几日了。有劳师父了。但愿无事啊。这是传说中追影公主的凤凰，主公之下怕是只有沈公主一人才能养得起凤凰，所以说追影宫不可敌国呢。凤凰飞舞是想承让，还有何人想上台迎战？几年前我在秦淮时对李家小姐一见倾心，如今看来是老天要我娶她了。沈将军说这些话怕是早了些。西南王，请。请。西南王无所挑战，他心里都带着毒啊。沈将军会不会摆着架势置我们将军于死地啊？承让。可还有哪位英雄愿意前来应战？若无人再来，那小妹儿，thank you.
间，有袅袅炊烟，三四万同房之缘，烈袖泼墨一卷，而情至深处，画中你与我比肩，写过诗句百篇，情意妄言，倏尔梅花开满天，恰好这个世界，恰好的一切，黄土八叶笑谈间，此生缘。青丝